天一幕月如初，请你一将窗任我飞渡，歌声住人荒渡，邀月同宿。大家好，今天我给大家教一个毽子后手翻的教学啊。毽子后手翻教学，那么首先我们先看毽子，毽子左手双手举起，然后左手落在你左脚的右边啊，右手落在你左脚的左边啊，同时起来以后双腿起来以后两腿并上，然后迅速落地啊。先看一个示范，好，一二三啊，好，再看一个动作示范，好，预备。好的啊，那么接下来是后手翻啊，双腿毽子落地之后蹬地挑腰甩手啊，后手翻，停。一，好，那么接下来请看毽子后手翻示范动作。